今天小编为大家推荐的这首歌是我自己改编自古典名曲《卡农》的中文版歌曲。从小时候的八音盒到现在听过很多种乐器来演奏卡农，这首古典名曲无论是悲伤和快乐的时候都可以用来平静复杂的心情，小编也是十分的喜爱，于是根据自己对于它的理解谱写了中文歌词，主要表达对这首传承数百年经典音乐的敬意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古典最美，时间沉睡，多少年穿越时空也值得被你怀念。不点缀依然很美，这一切比我想象的陶醉，无论黑夜还是白天，不想睡，也许明天，这一切不值得你去留恋。他的故事还在谱写，一直到永远永远。追我要追我到不记得这场上的年轮，多少圈多少年穿长到如今的坚强的悲伤，他的音符让你学会了勇敢，不平凡心里也不会改变的模样，让我们唱唱出这美好的片段。